这是我的房间？ 一定是我眼花了，哎呀，我回到家了，栅栏、板车、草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终于回家了，小龙和鸡丁呢？这房子。 不是我们快乐农庄的，难道这里是小多利说的克隆农场吗？哎呀！不要！我要离开这儿！哎呀！我要离开！哎呀！ 是是是，嗯，是狗狗，这到底是个什么地方呀？看起来怪怪的。我也不知道。行了行了，别管那么多，咱们得赶紧去找大胸大鸡。瘦狗狗，快看那里！啊！太好了，跑酷酷，走，抓鸡去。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小龙和吉丁都不在这儿，我该怎么办呢？ 我肯定逃不出去的。在克隆农场，我会不会被做成肌肉块啊？啊，吉尼，你在哪儿啊？小龙，快来救救我啊！完了完了，只能坐这个宰割的牛羊了。等等，牛羊，多利，我记得小多利曾经说过，小多利，那你是怎么逃出来的呀？ 我当然有我的绝招了，这已经是我第107次逃出克隆农场了。对了，可以去找小多利，他一定有办法帮我逃出去。小多利一定就在这附近，嗯，可是他会在哪儿呢？只好挨个到处找找看了。小多利，你在不在呀？小多利，奇怪，他跑哪儿去了？ 这一带我都找遍了，怎么就是没看见呢？嘿嘿，真是的。哎，一面镜子，我怎么之前没发现呢？哎，我还是那么英姿飒爽，不过总感觉有什么不对劲，是什么呢？看我的埃及舞蹈，水上芭蕾。 舞蹈，嗯，没什么问题，也许是我多心了吧。算了，我还是去找多利。嗯，嘿嘿，嗯，这是迷宫吗？找到了，在这里，瘦狗狗，在这儿，在这儿。 原来躲在这儿啊！这么快就追来了，快跑啊！快追！哎，有两条路，瘦狗狗，胸大鸡是走这边的。我知道，但这两边一定是相通的，我去追胸大鸡，你呢就在这边堵。好的。瘦狗狗，要是这两边不相通呢？你难道在担心我会独吞鸡肉吗？ 好，我答应你，一定把鸡屁股留给你。啊，那么我去追胸大鸡了。哎，等等，瘦狗狗，就知道欺负我，哼，一会儿抓到我自己先吃。嘿嘿嘿嘿嘿，哎，这个胸大鸡跑哪儿去了？这里怎么走不出去呀？嗯。 嗯，啊！瘦狗狗，啊！胸大鸡，救命啊！
跑不掉了。凶大鸡，看你往哪儿跑！你想干什么呀？我想干嘛？看你以后还敢不敢胡作非为，哼！这是怎么了？难道是错觉？这到底怎么出去呀？怎么又好像走回来了？嗯？啊！树狗狗！我就说嘛，果真是错觉。嘿嘿，熊大鸡，我来了！熊大鸡，熊大鸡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！这难道是上天赐给我的机会？熊大鸡，我来了！怎么好像害怕我？胖胖虎，快抓住他！你们两个坏蛋，让你们尝尝我拳头的厉害！饶命啊！看你们以后还敢不敢做坏事！喂，你是谁呀？怎么和我长得一样啊？我是克隆胸大鸡一号，是小多利让我来帮你的。小多利。太好了，我正要去找他呢。那跟我来吧，我送你出去。噜啦啦，噜啦啦，怎么长得真的那么像啊？想不通。熊大鸡。大鸡，你都看了半天了，还没看够啊？被发现了，我怎么看都觉得自己更英俊一点儿。我们到了。门都没有，我们怎么出去呀？我的你干嘛？你干嘛呀？熊大鸡，你别紧张啊，我就是这样出去的。我在飞。再见啦，谢谢你们。再见啦，真正的熊大鸡。有空要回来玩啊。再见。快快站起望远镜，看着
出一道霹雳，不管是在夏威夷或南极，我在哪哪里就有冒险 party。 深呼吸，躲开陷阱，一起踩着绿豆在火山滑冰，悄悄地靠近你，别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听起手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肚子里。